近100家媒体隔着巴士看基督城街景，百年古迹省议会已成半残，老建筑外墙被摧枯拉朽，倒霉的是整台汽车被残砖破瓦砸成废铁，衣架麻斗东倒西歪，连中央图书馆的书都像骨牌连番倒。这趟路像大战巡礼，污毁颠倒还可以重建，但这里倒了，精神寄托也跟着不见了。这里就是闻名遐迩的 Castro Square 的大教堂，这里曾经有高耸入云的尖塔，所有建筑物都不会超过它，历时100多年，而且是它盖的。不过现在呢，这个铜像也被地震震倒，所有的铜像就躺在这边，连手跟披风都分离了。我们站在大教堂的下头，感受当时天摇地动的惊恐，遥想当年英姿竟然毁于一旦，天地何等无情。继续往 PGC 大楼前进，途中偶尔遇见天性乐观的纽西兰人在招手，但一下车，2天前招牌砸中车顶的巨响，商店玻璃爆裂的乒乓声音，仿佛就在耳边恐吓着我们。PGC 大楼5楼到2楼全部合成一体，大地震在这里龇牙咧嘴，夸耀自己的力量。规模6.3，浅程只有4公里的强震，威力在这边展现无遗。你看这个地表整个被撕开、扒开之后，地层往下陷，整个轮胎沉进去一半，威力相当惊人。2月22号12点51分，撒旦用巨斧、用暴拳肆虐基督城，百死百伤的灾变，纽西兰人正在用他们的生命力重新站起来。东森新闻罗志、黄一鸣，基督城采访报道。